来者何人？莫非是韦大人？韦大人，你跑不了了！抓住韦大人！ 停！让我歇会儿，别慌了，我要吐了。王铁马，你这是套路，满满的套路。你这招叫引蛇出洞，我看明白了。属下也不知道韦大人在这岛上。说，是不是皇上教你的锦囊妙计？嗯。 那日皇上得知韦大人避难到了海外，便派属下一个岛一个岛的S搜寻，上岸以后，按照圣旨来呼喊韦大人。这天底下，吃我最死的还是皇上。停！你们转来转去，把我相公都转晕了。再转，我把你们都宰了。你，参见公主。 皇帝哥哥派你来抓我们呢？公主误会了，皇上只派我寻访韦大人，不知道公主也在这岛上。谅你也不敢抓我。是。让你站起来了吗？是。属下已经寻访了韦大人三个多月，寻了83个小岛，今天在这里见到韦大人，真是高兴。公主殿下，哎，韦大人，韦大人，韦大人。 哎，行了行了，别大人大人的了，好不好啊？啊，我犯下了重罪，你们每一个人心里啊都门清似的，所以呀，你就别假客气了啊，就这么着吧。皇上的意思，您听完圣旨以后自然就明白了。还有圣旨？是啊，还是请温公公宣读圣旨吧。他也来了。韦大人，那咱们开始吧。请。 韦大人接旨，哎，韦大人，你别着急跪呀、啊。站好。韦大人接旨，哎，韦大人，您别着急跪，不是这什么不着急跪，这不规矩吗？这是。哎呦，见您太激动，就给忘了，皇上让您站着接旨，不许跪拜磕头，也不许自称为奴才。 为什么呀？皇上就是这么吩咐的。为什么这么吩咐啊？您话太多了，韦大人，还让您自己看。你这不逗我呢吗？我看我也看得懂啊，我不识字儿，你念吧，你念吧。皇上吩咐，这个只能看，不能读，您看了就知道了。好吧。 哇，哇，这够长的，这个啊，这什么东西？这画啊，这是。你帮我，哎，好，我看看，对，哎，这样就能看了。
皇上太圣明了，知道我哪儿软就戳我哪儿，知道我眼窝了钱。你看，你看这只泪痕吧，皇上眼窝子也不深，他也流眼泪了，他也哭了，往事一幕幕。 就是风有点大，其他的都还行。哎，大人，您先别难过，这封是皇上给您的密旨。啊，好，你帮我拿好了。好。这还是你来吧。 我一个字不认识，那我就给您念了啊。小桂子，不争气的你到哪里去了？我想念你的很呐，你这臭家伙无情无义，渴望了我吗？你，我没忘，我没忘了他。这是皇上说的话啊，我知道啊，你接着读。你不听我的话。 不肯去杀你师父，诱拐带了建宁公主逃跑。你这么做，这不是叫我做你的便宜大舅子吗？不过你功劳很大，对我又忠心，有什么罪我都饶了你。我就要大婚了，你不来喝我的喜酒，我实在不快活。我跟你说，你乖乖的投降，立刻到北京来。哎，咱们什么时候启程啊？ 后面还有呢，伟大人。啊，但是你要是再不听话，我非砍你的脑袋不可了。你可别说我骗你到了京城，又来杀你。你那陈姓的师父已经死了，天地会跟你再没什么关系。你得出点力气，把天地会给我好好灭了。我再派你去打吴三桂。 建宁公主就许给你做老婆，日后风功风王，升官发财，有你小子乐呵的。小玄子是你的好朋友，又是你的好师傅，鸟生于汤，说过的话驷马难追，你给我快快滚回来吧。您都听明白了吗？啊？哎，呸！这种圣旨我还是头一次读，弄得我都不会好好说话了。 您听明白了吗，韦大人？啊，听明白。好。韦大人，啊，看这皇上对您的宠爱，他可真是没得说。日后啊。 小的就全仗养韦大人您提拔了。哎，哎，我问你个事儿啊，那我要是不回去呢？我要是不回去，皇上让你怎么着我呀？是让你给我抓回去，还是让你就地就把我给宰了？这，韦大人您不奉旨，这，不是你别急，你别急，咱们有什么说什么。你呢，实话实说，好不好？我要是不奉旨，会怎么样？ 皇上只让我过来给您读圣旨，其他的事儿我是真不知道了。哦，那你要这么说的话，那好办点了。大人，这圣旨啊，我留着。 别送了，韦大人。啊，是，小的就先回北京等您了。啊，好，哎，好，慢走啊，哎，没事儿来啊，慢点儿，别摔着。好嘞，韦大人，回去吧。好，嗯。韦大人，多保重啊！哎，再见，韦大人。嗨。